就是说，为什么这个消息会出来？为什么一周刊会知道？嗯，我不认为是夏立言讲。嗯嗯，一定旁边有人就开始在爆那个料嘛。对，爆这个料的目的是什么？就像你看，你看，国民党要看衰国民党，国民党就是在这个跟大中国大陆在通，在通这个眉来眼去，眉来眼去嘛。目的在这里了，所以你不要讲。所以明显你们被人家陷害了，你还讲了半天还当真的？那民党也反对吗？不是，功能上大家都觉得需要，对啊，而在这个时候，你在这个时候提干什么？是不是？而且还说得很清楚，说哦，那是因为马习会。哎呦，是马习会已经被骂到臭头了。对啊，是那有需要提不提就听我讲就没有问题嘛。你在马习会有提到这么多事情吗？马英九连屁也没说，他有什么热线？他除了跟他讲二十几分钟之外，他有提到热线两个字吗？为什么突然这个东西跑出来？所以都不要骗人，这个东西啊，只是在唱衰国民党。那第二个，会不会所谓这个叫做什么司法互助的部分呢、啊？对不起啊，你刚才讲又讲了有点怪怪的。我们去谈跟美国谈司法互助，难道我们去谈的人都猪头吗？一定有谈说引渡嘛。是有某些地方不能突破而已、啊。你跟中国大陆也不敢谈引渡啊？为什么大陆愿意放了回来？放了都是不重要的嘛，在那边吃他们用他们的何必呢？这些留在那边可以帮他们赚钱呐、啊，对不对？而且这些人都是跟重要的这些太子帮的或者秘书帮的都是合在一起做生意的，最大的哎不得了，是最大的缴税大户啊！你以为他们只有真的是赚他自己一个人能赚钱吗？没有其他人来互助的话怎么赚钱？所以是财务互助、犯罪互助了，没有什么司法互助了。嗯，是的。这么说好了，如果现在国民党要加分的话，就是最后最好什么二周刊爆料说这个马英九直接问候习近平的老母嘛，那这样的话可能就加分了，对不对？我只能这样讲嘛。所以说这个新闻，这个新闻基本上没有加分减分的问题，它就是一个新闻。嗯，说老实话，他能够说哎哦，因为两岸有这个热线，所以我就票投给你，或票不投给你，这个效果是没有。我要特别提到这个所谓这些逃逸这些犯，我也在怀疑这些人是不是有管道。可是说逃到这个马英九那边，那就多了。马英九这个人是非常非常重视这一块的。我举个例子，他当选的时候，他马上叫马以南叫他老婆辞职啊，他连这个都不让他去继续碰这些东西了。司法，我跟你讲，其他部分算了，其他部分大家这个因为公平有公平，我觉得很多东西我们都可以讨论的。但是就司法这个部分，我认为马英九绝对没有说啊，林佳良的 kiss song 啊，你和我麦邓啊，你知道我举个例子，王佑贞差一点被逮回来啊，在新加坡是在机场耍赖啊，我们那时候说这不是什么机什么什么，他在机场耍赖不被抓回来，后来到美国去移民局，出来以后第一件事去找律师谈女人啊，我们都很干，说你为什么我们中华民国他花的是我们的钱，然后去干这种事情，我觉得我们都很不舒服。但是你说把这个牵扯到说马英九的政权，我觉得这就多了。因为这是如果说执政不利，我认为承认，因为这个司法的东西是有的确有很大的洞，人看一看通通不见，而且是在剪掉的眼皮底下不见的，也有这样的情况。对，这个东西我们要检讨。但是说你直接检讨说哦，这是马英九怎么样故意让他放走？我跟你讲，这些人如果是他们是国民党人，对马英九最好的贡献就回来自首。那个就最好了，对不对？所以说现在他们在海外能对国民党有什么帮助？就是害国民党没有票而已。如果要这样做连结的话，就这样子啊。好，回来都是小咖，大咖回不来。那么有哪些大咖？我们带你来看看，里面包括了曾任国民党中常委的东帝士案陈友豪，贷款超过了1200亿哈、啊，然后呢看到积欠了7亿元，还有我们看到在这里呢，他这个超过了600亿元的呆账，另外地价税总共欠了6亿多，他只还了4700万。还有立法院长啊，我们看到刘松凡广三案非法超贷15亿，然后呢从中取得了1亿5000万，被判背信罪。另外我们再来看看还有哪些。些大咖往下，好，这里是曾正仁，前广三建设的总裁，他是超贷了有89亿哦，那么亏空了84.5亿元。另外呢，立法委员我们看到了罗福柱炒股通气有背信跟诈欺罪，同时有炒股跟伪造文书。再来往看下一页，另外还有的大咖包括了刘伟杰，这个人呢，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印象还很深刻啊？李律法律事务所的专员，个人非常佩服，对他很厉害，他在美商新地公司，他居然利用职务就去倒卖客人的股票，然后就侵占30亿，然后就逃了，就不回来了。好，这个立法委员何智辉，我们看到了，他是在这个提拨了2亿2000多万的奖励金给他自己太太所担任董事的农林公司，然后里面有1亿3000万都是他们自己在挪用的，还诈贷了4.5亿，然后以350万元贿赂了高院法官，获判无罪。他居然贿赂法官之后就跑去外面逍遥了，这让很多人就在讲说，好，你看。
看设这样的一个什么司法互助啊，不管是设热线啊、马习会啊，还是什么口口声声说要签和平协议，最后还不是看看习大大的脸色，马政府只有在自嗨而已。瑞德哥，这每一个案子每个人你都很熟。对，那个事实上，两岸共同打击犯罪及司法互助协议的第一个人，押回来了，叫黄尚峰。黄尚峰是谁啊？他妈妈这个贩毒啊，然后呢有个检察官啊、这个叫张金图啊，就把他妈妈给收押，然后黄尚峰就买了四把枪，叫两个杀手朝这个检察官开了12枪，哦，厉害吧？那么他逃到对岸去，就检察官挂了吗？逃到对岸去，还抽空回来生了几个孩子，这样，这么厉害？因为他的孩子，因为他老婆没人敢动啊，怀孕了，生孩子了，所以一定是他的啊，所以表示台海峡两岸偷渡那个路线是非常畅通的啊，他是第一个押回来的。那刚刚讲到了刘伟杰是个人最佩服的，最近好像陈长文的李律事务所出了一本李律事务所的奋斗，对不对啊？对，我都很好奇，我想看一下里面有没有写到那个刘伟杰的部分。他还在吗？30亿在呀、啊！你以为黑道会把他当做肥羊靴，对不对？你错了，他现在是雇用黑道当保镖啊，台湾去的黑道成为他的保镖。OK， 因为他是个重要金主，总共不多30亿。当时他卷走了，他卖掉了李律事务所的那个联电的股票，对对，然后把它换成了裸钻，你知道吗？那些裸钻的照片我都还有啊，你知道吗？我是很佩服这个人，可以演电影啊，抓一把就带走了，可以演电影啊，他就真的带着这个裸钻就咻就走了，而且他有情有义，他对他的同志情人还给他钱，你知道吗？给他钱了以后他来走，那这个人到现在还没有抓到。他去了以后呢，有新身份，买了一个新的身份证。对，然后呢，台湾去的包括竹联帮的这些黑道的，他现在躲哪里？啊，现在躲中国到处玩， okay， 到处玩啊，身份非常好啊。在哪个地方又没有？而且不是投靠他，他现在是有钱人了，投靠他了，有他们出去的时候旁边都10-20个保镖啊，你知道吗？他是大金主哦。那除此之外，其实我们有几个重要的人物我们没有列到，因为有的已经去世了。武则元，对。武则元当时是在当时的立法院长保证之下出国的，对，好，后来糖尿病死在中国了，是刘松藩保他，对不对？对，没有错。那本来限制出境不准他出去嘛，就他一出去以后就没回来了。然后另外还有王玉云，也不要忘记啊，对对，中兴银行掏空700亿啊。然后这个陈友豪，我每次都不小心会讲成陈东豪，你知道吗？陈友豪差三话而已，在美国开记者会骂台湾政治人物的时候，他说请记者的那个点心是鲍鱼跟鱼翅啊，那些全部是我们台湾人的血汗钱，你知道吗？然后这些人呢，包括这个何志辉啦，包括这个曾正仁的这些人。我告诉各位，你还有一个当然不用讲，那个，猫不在，老鼠就作怪，罗福柱天道盟的盟主啊，对啊，现在我们敢在这个地方讲了，因为过去曾经有人说他是黑道，还被他告妨碍名誉。那位法官还蛮有趣的，那个法官说，那个请被告那个找2个证人来证实他不是黑道，他就输了，你知道吗？因为没有证人敢出庭指责罗福柱是黑道啊，他也在对面啊，他不仅在对面，而且呢，他在中国的上海经营酒店。我说的酒店不是我们男人去吃喝玩乐的那种特种行业，是真的大饭店，你知道吗？那个很久了啦，那很久了。你要不是你要知道，然后呢？结果呢？我们必须平心而论哦。调查局现在有个10大这个在逃要犯，对不对？那个名单呐、啊，那当然曾经遣返，包括薛球了、陈义华，这些都是事实啊。这些人都有遣返回来。可是问题是我们最想要抓的大咖都没回来，他们不是只有经济哦，他们这些是犯了我们两岸共同打击犯罪里面协议里面就有的罪名，可他不让他回来，为什么？罗福柱好了，罗福柱最近的一张照片是在澳门拍的，澳门拍的非常神采奕奕，71岁，看不出来他那个年纪那么大，可是我们几次都跟对岸说要逮他，人在中国，你们要逮我，你知道对岸直接给你回一句，经查证，人不在中国，就这样子啊，你能怎样？所以这个就是你跟他交往，拜托啊，你跟他交往，我们要讲信用嘛。那你现在用这种方式啊，你遣返过了几个，他当然他会做人情给你啊，那种比较没有什么争议性，也不是对中国的税收有贡献，他就还你，他就给你，还有把这人扣起来还你，这样子。你也不要忘记啊，曾经有人进去了以后呢，花了1000万人民币就把一条命给买出来了，你知道吗？我们都要去把他接回来。我们有一位某帮的帮主，我们要去接的时候，人家花了1000万人民币就带走了。我们就带不到了，你知道吗？所以，我们现在面对的不是跟我们的司法体系跟一般的我们的对司法的概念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些人，如果你有诚意，现在不是有热线吗？应该每天热线勾一下。那个罗福柱要出现在澳门了。他说如果说没有的话，我现在就在他对面的街道啊，你赶快来抓啊，对不对？不是，我告诉各位了，其实那个文强兄说的最对啊。这个热线其实只是一个宣示性意义，你不要告诉我加密，你怕谁窃听啊？你怕国安局窃听吗？对不对？
其实它只是宣示性的意义。为什么呢？因为包括张志军，我相信夏立言一定知道张志军的大哥大号码啦，他只要拨一通电话就通了嘛。那这是一个政治宣示性的意义，绝对远远大过他实质上的意义。OK， 不过现在看起来啊，朱立伦在拼选战，就是捐党产做公益嘛，但是同一时间也在卖党产。现在看起来好像国民党跟共产党的关系要越来越密切了。为什么一周刊今天又这么爆料说啊，原来柏流大饭店要卖给中资啊？结果呢，中国国民党的党产沦为中资的痉挛。朱主席该怎么说呢？一起来看最新消息。一眼望去，远眺太平洋，落日夕阳加上无敌海景，这就是柏流大饭店的最大卖点。虽然位于柏流共和国，但被当地人戏称为国民党大饭店。这家五星级饭店，国民党拥有超过80%股份。政党的不当党产，应由社会一起来监督处理。除了制定政党法之外，也需制定政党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将国民党在威权时期以不正当的手段取得的财产利益都应该要厘清真相，予以追讨。蔡英文说的义愤填膺，但最倒霉的还是国民党，因为当年台湾为了要跟柏流建交，国民党被要求到柏流投资观光事业，在人口只有50,000多的柏流共和国砸大钱，花了10亿+盖大饭店，营运成效当然可想而知。现在就算对半砍，亏钱卖，可能还是没人要。我们也期盼企业主应该发挥社会责任跟道德的良知，不要涉入国民党党产的处分，避免购买或接收，以避免未来陷入争议跟纠纷。呼声最高的总统候选人蔡英文话讲得很清楚，企业财团当然不敢轻举妄动，但国民党急着处分党产之际，对岸财团资金就成了不得不的最佳选择。记者综合报道。好，看起来像这桩买卖是不用设热线，因为通手机就可以了。一起来看看国民党要标售的党产，包括了台中市潭子区的玉台公司土地、台北市文山区中投公司的土地，以及彰化市的土地玉台公司这边，以及柏流大饭店，总共加起来有12亿。但是在柏流大饭店这边已经传出了万达集团出价6亿要买柏流大饭店。万达集团背景是什么呢？哇，这就引起了大家的好奇。这里面每一个人都响叮当啊，一定要来了解一下。早期的投资者是全国政协前主席贾庆林，全国人大副主委的这个委员长王兆国，还有呢习近平的姐姐齐乔乔，以及中共前总书记胡锦涛之子胡海峰。哇，真的是蛮惊人的一个背景，难怪他们可以横跨多少事业体啊！来看一下董事长王健林，总部在大连。好，他们的总资产多少？6200亿台币，涵盖了石化、化工、轮胎、电缆、地产、码头物流、金融、贸易等等等等，哇，于一体啊！这个公司它总共收购了全球有多少地方呢？你知道吗？不只是我们看到的柏流大饭店，很可能他们要进驻哦。瑞士在这里看到他们的媒体有68%的股权，马德里的体育足球会20%的股权，美国世界铁人公司100%的股权，美国第二大电影院的连锁 AMC 公司，还在英国泰晤士河畔、澳洲黄金海岸等精华地段新建饭店，并购了休闲娱乐地的产业版图几乎遍布全世界。还明显国民党真的有匪谍，选前跑这种新闻出来，怎么回事啊？没有，那个标售这几笔那个资产的话是属于中投，因为中投已经交付信托嘛，所以他对外这些，包括你上面的那一些招标都是在《工商时报》，其实那个《经济日报》也有了，两份都有。所以你说这一部分都是公开的嘛，因为已经交付信托嘛，他必须要处理了。那至于说你，这一些党产原本说大家被影响，会因为选举期间嘛，被大家有所质疑嘛，所以他把绝标时间又延后，所以延到选举后再绝标，就要避免瓜田李下的嫌疑嘛。因为过去解释那么多是外界还有所质疑，那中投已经主动把一些绝标期把它延后嘛。那第二个我要解释一下柏流大饭店嘛，柏流大饭店的来源，因为其实懂一些外交就知道，李登辉时期那时候在办外交的时候，要维持跟柏流关系，透过刘太英去盖了柏流饭店嘛。那其实柏流饭店后来是亏损的啦。那阿扁出访柏流的时候也去住过，那一次我跑外交的时候我没去了，有点可惜。那柏流一直是我们重要的邦交国嘛。那至于说这次要出售那个柏流饭店哦，这个标案哦，其实说到底有没有中资进入哦，这一部分我解释一下，他在标售的时候，标案就特别写清楚，就说只限于当地经营饭店业者、法人跟自然人，
不受理大陆人民法人团体代表机关，所以是排除了入资啦。这一部分很清楚，所以比照一些我们一些台湾的这一些经济部的设定的说，入资要来台湾参股的一些标准，他完全就先把它排除了。那至于说，我知道你们会进一步质疑说，哎，可能入资透过转手、转手再转手再买，有没有可能？哎，明贤真的这边就已经只是转手，而且透过的是对，所以这部分会去研格研究咨询、哦、严格审查，至少第一关先限制说不得入资，不得来买。那至于说他们有没有可能转手再转手再转手再转多少手，我说这部分在标售的时候，最后在审查的时候，国民党中投因为他是受理委托单位，他必须要严格审查，他不能让入资进来，这是最基本的标准。好，来钟豪哥，因为如果说一周刊敢把哦这个前行政院副院长这个徐立德旗下的开宇写进来，可见他们不是空穴来风吧，或是等着被告吧？因为这个到最后要看哈，不过因为是讲一些中资进来台湾，现在大概是。变成一个混血企业哈，混血企业意思就是说，他原来是中资，然后到了比如说我今天有这个成立了海外 BBI 公司，对，或者他在这个第三个国家买一家公司，用自家公司来，比如说台湾这几年我们比较多的是去新加坡，你知道吗？我们对新加坡公司比较没有戒心，对，也就是说当一个中资设一个海外公司，然后变成新加坡，对，然后再来台湾买房子、买资产，这个时候你是挡他还不挡？有很大的困难。那徐立德先生比较特别哈，因为徐立德先生一直都跟房地产，就上海的房地产是有密切关系，有医院。那徐立德个人的资金呢，一直也是很多重的。有什么叫做资金很多重？就是他的股东里面有中投的资金啊，有比如说过去政府公股银行的资金啊，所以然后也有一些过去跟这个比如说跟国民党。比较友好的企业的资金 ，OK， 所以他的资金大概三大块，因为徐立德先生个人哈，个人直接控有的股份，对，一般来讲不算比例太高，uh-huh. 那但是他在这方面呢非常的熟悉，所以如果是由徐立德啊或者其他的以前在2000年以前国民党一些财经界的一些比如说证券业的一些大佬，或者那个时候的一些官员，他们如果由他们扮演一个。这个台面上的角色的话，那就可以规避掉投审会的这些问题啊哈。因为混血资金对投审会来讲会非常难判断。那这个东西就要等最后开标，开标的时候你就会知道说那家公司到底有什么背景。比如说最近我们在讨论的那个有些电视的问题，就面临到混血资金。对啊，混血资金的问题，而且他还是美国人，到时候你都不知道该怎么办啊。你说东森的事情是，因为他是美籍没有问题，他真的是美国人，他是个白种人。可是他如何一个人就把这个买卖给吃下来？他有没有借贷？有没有信托？有没有什么？在台湾的投审会，你要怎么查？极其困难。所以很奇怪，就是有人在讲说，中国国民党的党产卖给共产党，这样的有点雪中送炭嘛。哦，但是国民党内部人士是非常非常的愤怒的。我们来看到，因为有些人就讲说，如果要抛售给中国，不如让他收归国有，因为六亿并不算多。时期另外还有人讲说，因为博流大饭店代表的是一个邦交意义，哦，是抢了中华民国的邦交意义之外，也代表中国借此反制美国介入亚洲事务。有一个象征意义在啦，就是刚刚明贤自己也讲嘛，那李登辉执政的时候，国民党出了钱去那边盖了一个大饭店，那多少有一些国家级的外交成分的那个象征的意义存在，而且博流人还真的都知道那是国民党出钱的盖的，所以博流人其实都会用那个英文讲说国民党，国民党，就是他们知道那个东西是国民党，那所以这件事情有。既然是有外交的成分在的话，我觉得如果要卖掉，起码不要卖给中资，而且中资也不是笨蛋啊，他当然会跟你东转西转，到最后他如果要买的话，他还是买得成的嘛。就每次他总是可以拐了好几个弯转过来，然后他要买到。我觉得国民党如果真的要处理掉你们党产，要赶快变现的话，最好把那个买卖的契约都弄出来，因为国民党每次在买卖这些党产的时候，总是会有一些很奇怪的。疑点在里头，譬如说回算机制、会不会借着这样子操作，卖一个党产，其实赚了更多的钱，又回到了国民党里面的某一些人的手中，不知道。而且我真的觉得，在这么急迫的状况底下，急着出脱党产，光这一点就很难说服人家。更何况对方如果真的是中资想要买的话，那国民党跟共产党的那个好关系，我觉得的确让大家觉得很。
对选举来说是一个很大的负面。那所以再回到刚刚我们讨论的那些部分，就是说我倒觉得两岸的设置那个有加密的热线，是因为马英九总统他的确有在马习会当中的闭门会议提到这件事情，然后所以噼里啪啦火速就赶快成就了这件事情。这件事情对马英九来说，他认为是一个他很 proud 很棒的政绩，他也认为两岸关系仍然是国民党的强项，因为在他主政之下啊，国共真的是你侬我侬太密切，两岸超和平。朱立伦也觉得两岸是一个强项，所以他猛攻蔡英文。也就是说，我反而觉得，在创造两岸之间，你看我们有热线，我们的关系好成这样，我们可以维护两岸之间的和平的功劳是在国民党，他们认为这件事情是跟选举有帮助的，所以才会在这个时候打出这个东西来。否则你说他的确啊，大家都讲了，你会不知道张志军的电话大哥大号码吗？你还需要弄一个热线，而且这个热线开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嗨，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有必要用加密电话来互通吗？不需要嘛，你发一个 line 人家也知道嘛，人家也收得到。那所以我觉得这些都是政治操作。重点是国民党仍然持续的食古不化的认为两岸议题是国民党的强项，这件事情跟台湾的主流民意其实是有极大落差。就问答集团的背景是什么，瑞德哥？事实上啊，我告诉您，跟各位讲一下，这个新闻是旧新闻，不是新新闻。我大概在半年以前啊，新新闻是那个。我说为什么是旧新闻？在半年以前我就注意到这个新闻了。对，为什么呢？其实我跟各位解释一下，这个柏流大饭店呢，其实缘起呢，它只是800万美金而已，持有80%的股份。那另外这个地是当地的议员出的，一对兄弟啊出的，持有20%的股份。对，所以800万美元到它真正完工，竟然是5300万美元啊。他本来跟他签的是800万美元，持有80%。对，但完工却是5300万美元，这中间就有问题了嘛。那单单装潢就从1000万美元可以突然间增加暴增到2000万美元嘛？那当然那是国民党家大业大，他要怎么花钱，对不对？可问题是他本来预计7年要还本，可是他刚单单盖就盖了6年，然后呢，更厉害的是他在5年之内就赔了13亿。后来经过这么多时间，我们都本来都以为说已经柏流大饭店处理掉了，因为我去过柏流大饭店，它有一个其他饭店没有的一个优点，它距机场大概15分钟左右。OK， 然后它有一个优点是你在顶楼可以看到那个万家灯火，就是那个岛屿灯火，非常棒，它的 view 非常棒。半年以前呢，其实万达他们就打算要买，对，那时候放风声的原因是因为现在柏流观光客最多是中国观光客，多到柏流政府没有办法再收，本来要立一个法说那个中国观光客一年只有能进来多少，对，因为太多了。前一阵子报上有说很多中国人跑去那边生小孩，没有错，因为太多了，造成柏流当地很大的影响，因为那边是到美国的跳板，对，没有错。那所以后来他们看中这一块，我告诉各位，你知道他要用多少时间收购？半年前我知道的这个风声是他要用多少钱收购柏流大饭店吗？就是用你当时盖柏流大饭店的 total 5300万美元。那问题是当时就已经知道是中资啊，对，中资后面有这么多，包括前政协前主席，包括人大，包括习近平的姐姐，什么什么一大堆嘛，不可能过的。当时风声传出来的时候，其实就有讨论过这件事情。那因为不可能过，只有个办法可以过，就是用绕一圈的方式过。这个瑞德，你现在讲这个问题啊，就是我们心里在质疑的。对，就是说本节目第一个把那个公告啊弄出来了，对对，对不对？接着现在一周刊追这个新闻，对，就是卖党产的公告。所以你又把答案说出来了。你不要忘记哦，5000绕一圈以后，他是不是登广告？对，登广告要卖股份，对不对？对，不，你说六，我们现在看到数字6亿嘛？对，我就突然想到那个中广那个地保那个东西啊，对不对？当时刚才有出现的那个刘松藩前院长讲了。他说：“这怎么还才卖80亿啊？这价钱，这至少120亿。哎，对不起，其中有30亿不见了。而且文雄兄，这个就是说，你说文雄兄，你不要忘记哦，那有9亿不见了。他半年前就愿意用5300万美元的价格买回去，就九亿不见了。那所以我们说，5300万美元半年前是17亿多，17亿5。他半年前就愿意哦，就放这个风声，但是因为他是100%的中资嘛，对，所以一定不行。所以绕了一圈以后，他公告。”公告以后，反而价格降低了，而且它是买卖股权，所以呢，它可以是不是可以用其他外资的方式把它给买掉？
所以刚好不巧，偏偏遇到有人，没想到竟然会有人去看工商广告，那个人叫做民进党的徐家清啊。所以这里面的差价，我认为是有可能存在，有问题了，确实有一些问题。从过去的卖党产的经验来看的话，你过去有这里面。一定是要你国民党卖啊，你们国民党的谁可以卖？就国民党的烂人可以卖啊，那我们外面人怎么能卖呢？所以你就打自己，不要以为自己很调皮啦，你就打自己啦。国民党的党产只有烂人才可以卖嘛，你怎么打自己干什么呢？我们党有卖你的党产的，对不对？所以你看啊、喔，假如像你像十七亿，你讲的你很熟一样，对，当然很熟啊。我们对你国民党在做了烂事情，谁不熟？都熟得很啦，你们烂人还讲烂事情呢。所以徐家清拿出这个广告的时候，我愣了一下，因为我半年前所知道的价格不是这个价格。对。可半年后为什么会变成这个价？那你国民党难道？这也是很便宜咯。国民党你难道不知道说？对不对？大家凑一凑钱。你难道不知道说你可以卖大高价吗？那你为什么要低价卖？对。那还有，我请其实他现在来眼光来看，只是属于三星级的饭店啊，他不是要买这个饭店。Okay. 他要把它打掉，重盖成一个大的饭店，豪华级的饭店。哇，所以这不是一个很单纯的财团入主另外一个企业的问题。这背后看起来，如果文雄哥哥这样讲的话，有什么样的一个很重大的阴谋啊，石秀哥？其实刚才文雄和瑞德讲了很重要的关键点。刚好如果是中资的话，他事实上可能透过这笔交易，假设有所谓的 commission 的话，他同时也把一些跟他买卖的国民党的，假设有高层就套入了。因为各位回想一下，我们讲都是白纸黑字的。民国八十六年在李登辉执政的时候，那个时候是香港时报的香港人出来告，对，告国民党，就是说我出这么高价，你怎么不卖给我？你去卖给个出低价的人。当时有三个案子，一个就是香港时报，一个是新竹关西的土地高尔夫球场案，还有一个日本的买卖他们那个当时一个党产的案子。最后当时法院不起诉的理由说，国民党是社团法人，他愿意把黄金变成垃圾丢给你，把垃圾当黄金买回来，这是他的权利。可是对社团法人里面的成员有伤害啊。对啊，但是那个时候还比较单纯，可能就是国民党内部有人在 A 钱。但如果今天万达这个集团家就是买，我记得大概万通的曾经在台湾也投资过一个非常有名的公司叫万通集团，他董事长冯仑呢。他写过一本书，其实就把这种买卖大概都谈出来了。他在小平顶有一个非常大的工地，他就写了一本书叫《野蛮生长》。他说，其实从1992年邓小平南巡之后，所有中国的企业要秉持八个字，听党的话，跟政府走。所以这些听党的话跟政府走，几乎全部这些企业，坦白讲，就是国民党，就是共产党的企业。台湾的企业不也是要听党的话跟政府走？台湾企业说实在，有时候还可以有比较大的空间。那这些假设，我们今天买的，不管是他用哪一个国家的名义来买，他假设是10亿，他事实上只付给你6亿或是8亿。那其中这个钱转入了任何一个国民党在决定那个户头里面，说实在，未来你很可能就被某种程度在政治上面立场就被限制住了。最有名的例子，我想彭批很清楚，1971年敲开中国大门的基辛格，他永远是美中华人协会友好协会的总顾问，几乎美国。中国也会给你做这个人情，你当年帮我大忙，所以只要你介绍任何的商机，我基本上会给你一个最好的回馈。Kissinger 肥了，他靠中国到现在肥到现在，他还是总顾问。所以我们记不记得为什么这一次鼎鑫？我们有回想一下，去年鼎鑫闹得沸沸扬扬的时候，当年鼎鑫的飞机有的飞到北京了，有的飞到上海了。在这种情况之下，看到何志辉就恍然大悟。何志辉只要花350万买法官就可以被判无罪。那鼎鑫说实在的，一个是可能跟法官用赎罪券的方式把他解决他的法律问题。另外就是假设高层在当时拿到外界传闻的政治现金，而他把这个政治现金的资料透过飞机的飞到对岸的手中，让自己高层，我们的高层假设被掌握到的话，那你非要来救这位鼎鑫的老大不可，因为他掌握到你致命的证据。所以我觉得假设今天是中国的，不管任何企业，就像洪伦所说的，听党的话跟政府走，就是共产党控制的。他透过一个买卖，他并不在乎赚钱，而是透过买卖，假设有回算机制，那这个3亿也好，2亿也好，1亿也好，他变成给特定的一些高层人士，未来这一些在两岸穿梭的过程当中，他本身他就必须要听，要听话，要听话，要跟着党走。所以透过这个，对，所以你透过这种买卖的话，不只是单纯的一个买卖和交易的问题，就很可能。一辈子大概他把你的命脉掌握在他的手里。张兆良张议员特别，他自己昨天自己讲了，这个面条啊9块钱，上面9块钱，好，就当做他9块钱。还有，
这个米，这上面都有他的爹，这个米哦，他也很体贴啦，还有杯子，还加上蔡英文的，张兆良议员的。